我终于晓得我是啷个和他手指认识的嘞。果然他眼睛小。都是眼睛小才看得上你。我不晓得，当时你去跳就出来搞哪呀？学习，你以为你行嘞？说那个打头鬼，你在屋头烤起白鸡肉卖起他不香。隔绝，懂不？你的隔绝好寡大哟！今天真的是带你们来见下世面，看到没嘛？煤炭春播中心。我不晓得哪里有春播中心几个字。对的，哪些人来买嘛？这个它是作为一个门面展示，门面懂不懂？我们门面是比噻。高不高？不高。加油！面子工程咯。哎呦我！哎，来着，来哈，那边都摆件哈。摆件，上耳皮来，吃过没得过？有得。哎，你直接吃都行的，干净的。皮对不对？咱要大一点，然后就是有20枚的和10枚的，这都是抗压膜的，食品剂茶包材包围的。所以说你看到这个东西，就觉得咦，包装还是可以，然后你吃到的味道可不可以？你说算。然后他这边呢，主要是喊我展示在一点的之后，让越来越多的人晓得我们煤炭有这个东西，有这个人在做这个产品。来，来吃皮了。生物无铅免浸泡的工艺，大多数对皮带的认知都是要下缸要泡，我们那个不用泡，它都是那种流心口感的，你上耳蛋黄。说我穿短裤没有？我看一下，这一层是哪个子？松鼠面。配料简单，蛋源好，就是我们那个带是散养带哟，它不是也在笼笼路关节的一压着，取出来的不是的。它是低阶蛋盐的配方。完美的3层比例，蛋白、蛋黄、蛋清。我第一次吃到过。你看它有这种颜色哈，颜色真的难到了。哎，主任你好。在我们直播间哪个位置啊？哎，你们的啥？给你们专门留着的。在我们都过去了。要得。哇，这个直播间不得了。好安逸哦！天哪，这好清晰哦！这个上网，全是凭一些人们嘛，不要涂在那个脑壳呀，对不对？看得好清楚了，有没？看到我的办法。我看到你龅牙吃的。这我就是注意点形象。这太安逸了。那一种土地噻，到时候你们做好了，我等你们比他还安逸的打头。到时候。啊是噻，啷个靠自己创造的噻？哦，明天就你弄，我要有那么多钱的。打头工地噻，是不？是。然后我们把布啥，把开发前的准备工作做好。珊珊，你来做这个幕后，然后那些我也不会在这里。我会。你会，你教我。那个是不是声卡呀？是不是唱歌都可以美化了？等到我唱首歌给你们听。停，等我们忙完了，你再唱一晚上都没那个管你，没那个难的啊！快点，开播前准备。珊珊，你过去跟到我手指站在一起啊，我看哈。对，太清晰了。看到实时评论没？看到。我看不到哦。看到吧？看到。看不到。人家咋都看不到？看不到啊！我终于晓得我是啷个和他手指认识的嘞。果然他眼睛小。都是眼睛小才看得上你。我看得到我眼睛一下都没问题。繁华都市的日升日落，创造奇迹。好，开干，加油！我是星星，这是油皮大，我们是做我们家蟹黄皮蛋的源头厂家。感谢一生和酒，感谢令辉哥哥，感谢家乡之美老表表姐，感谢大家送出的礼物。不回头的走下去。谢谢大家，拜拜了，我们吃饭去了，加油！啊，好成功，加油！有些发生的问题，我们要及时把它协商，及时改正，及时纠正。好嘛，你讲得对，我下次注意就行了。我们做好的目的是实现自己的价值。